大家常说人靠衣装，一个好的衣品是能够为颜值和气质加分的，但是想要将服饰穿得很好看，自身的条件也要很好，身材、身高等都很关键。183.6厘米身高的肖战，瘦瘦高高的个子，就像是模特一样，穿什么都很好看。看看他的新造型吧，穿着一身灰色的西装，简约潇洒又帅气，完全就是将自己最好的状态展示出来了。毕竟他本身的颜值就特别高，又在西装的加持下，那就更帅了呀。看了他的新造型之后，又有不少粉丝上头吧。随着时尚潮流的发展，西装也变得越来越有个性，有设计感，成了很时尚的单品。不仅颜色越来越多样化，风格也变得越来越繁多。肖战这一身造型就是灰色款，上面还有一些暗纹的点缀，显得一点不单调，穿在身上也一点不失时尚感，直接穿套装是能够少很多搭配烦恼的。而且套装精致有整体感，男士在出席活动或者一些重要场合首选的服装就是西装。肖战近期的好多造型也是西装的，简直都是重重的美颜暴击。183.6厘米的身高，穿上西装太养眼了。灰色的服装有的人穿上显土气，有的人穿上却高级感满满，很明显肖战是属于后者的，毕竟是行走中的衣服架子，穿什么都会很好看的。这一身灰色的西装展现出他随性潇洒的一面，好气质也自然流露。内搭一件白色打底衫，经典白色百搭不挑人，脚上穿着小白鞋和白色的长袜，正好可以形成上下呼应，简约又大气，同时又不失休闲感，不需要复杂的装饰物。男士的穿搭简简单单就 OK， 太复杂或者太花哨反而显得油腻不好看。搭配偏分刘海短发、稍微蓬松和微卷的发型，将脸型和五官修饰得更加精致养眼，各个角度拍摄的照片都是那么帅气，可见他就是360度无死角的颜值啊。而且他可盐可甜，演绎各种风格都可以。